大家好，比特币下跌总是有量，但是上涨却没有量的。有朋友问我，目前比特币是在派发吗？那等下结合链上金鱼的数据，或者是比特币仓位，我还是很重啊。合约从2年之前15K 做多到前面99K 左右，目前还是有一些利润没有平仓，但是最近包括山寨币也只能尽量短线操作，不然等下来聊聊原因，以及这个位置会不会再跌。包括那一只内幕巨鲸最近的动向。国语很烂，感谢点赞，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交易圈。另外，如果你正在考虑交易加密货币，我个人是选择使用 OKS 交易所。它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之一。视频下方有我的 OKS 邀请注册链接，现货合约交易手续费永久返佣20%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这张图表，我们来看一下链上金鱼的数据。最近持有100枚以上比特币的钱包地址，这一些主力大金鱼，他们最近的操作手法是，价格只要有下跌，反正11号，也就是昨天这根下跌，今天早上8点收盘的时候，全天他们是买了2000多枚，所以这个位置，那到底主力是在派发吗？还是有没有可能他只是在吸筹？因为有朋友是提到，总是在下跌的时候，下方量能比较大，下跌的时候下方量能比较大，但是上涨的时候，绿色的量能是相对偏小。所以如果我们从日线的图表来观察，确实感觉整个区间它有没有可能是在这个位置高位派发，或者是下跌的时候总是有量能放出来，那上面是有一些筹码，目前是不是套在上面？但是我们从4个小时来观察，我感觉也不一定哦，就是这个位置它就是派发，因为我们看一下4个小时，这一根最大的量能，你去观察一下10几年的交易经验，像这种量能基本上后面是全部给吃掉，所以有可能像这整个区间，就是主力利用下跌的时候，他把筹码给接走，然后利用短线的上涨，有可能偷偷在这个位置，或者是做一些高抛低吸，包括我们看一下这一根下跌的量能。那价格不是又涨上去，有可能就是主力在低位把筹码给买走。从链上的数据来看的话，就是总是在下跌的时候，包括之前就是推特上面也是有分享的，11月3号、4号的时候，每天都是2000枚或者是3000枚的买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也就是昨天在群上面也是有提到，就是这一个箱体，我们尽量收盘的时候去观察。就是短线的操作，既然目前是没有上升的趋势，那你要去留意，有可能这个位置它必须要在收盘的时候突破这一个106500美金才行，也就是昨天画的这张图表，收盘的时候必须要过去才行，不然的话也要反，就是价格会不会又洗下来。那或者我们来看一下更早之前的观点，其实比特币至10万美金以后也是一直在反，有没有可能它会继续洗盘？因为有新的资金，我也是有提到10万我不太想买哦，或者是我们来看一下10万以上，也是有提到一些观点，你考虑安全为主。75K 的时候我不考虑安全，当时是继续 all in， 但是至10万以后，一般是建议新的资金你要考虑安全为主哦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这一个20MA， 昨天它价格是遇到这一条20MA， 不过这个位置也是很关键啊。其实站上去，那这一条20MA 就已经过去了，但是昨天最终是遇到这个阻力，现在价格又下来。当然，现在整个短线目前是没有上升的趋势，或者是你如果有做多一些山寨币，观点也是尽量短线为主啊。盘中有利润平仓一半，或者是留一半去赌。有没有可能价格会上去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周线的图表，有朋友是提到确实是不太好吧，就是如果我们不看周线里面的这一个绿线的50MA， 那你看这一条上升趋势，一个低点2个低点，包括当时这个位置3个低点4个低点，短线感觉就是这个支撑上升趋势有一点跌破。那或者我们观察吧，目前短线是没有一个上升的趋势，尽量看收盘的时候，周线收盘的时候
不要收在这个50 MA 下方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最近交易所 USDT 流进跟流出的情况。我们来看一下前面在4号或者是3号，也就是大暴跌的时候，相反的 USDT 是大举的流进啊，但是最近感觉流进的数量是有在减少，所以有可能大户也是这样子，看到暴跌的时候，他们在低点的去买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只内幕巨鲸，链上的钱包它是 AE 结尾的这一个地址，也就是1011的时候崩盘之前，它不是做空了10亿美金，然后一天的时间赚了接近1亿美金。那前面比特币在大约接近10万左右的时候，它不是也做多了比特币？但是我们来看一下，包括以太坊，现在它的合约持仓，昨天好像是已经全部减掉了，以及我们看一下已完成的交易，比特币700多枚它也是亏损，然后平仓的。所以这个位置我们尽量观察吧。既然连这一只内幕巨鲸，包括我们看一下它以太坊的多单，现在也是全部平仓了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4个小时的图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既然4个小时的这一个 Vegas 指标144目前是在死亡交叉这个576跟676通道，那如果短线要去做多是很难哦。当然你如果要做空的话，我是没有做空，或者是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像之前的几个位置，2024年的7月份，它这边死亡交叉，如果真的有升跌，我估计也不一定会跌得很深啊，因为目前的比特币都还没有看到抛物线的上涨，包括2023年的8月份死亡交叉，它也不一定会跌得很深，可能10%、20%顶天了，后面比特币价格就上来。那或者右侧的朋友们，你尽量去观察吧。我们也可以留意什么时候像这个 Vegas 指标144跟576黄金交叉的时候，你可以去做多，或者是找压回的位置去做多，压回位置踩在这个144通道上面的时候，或者是甚至踩在576通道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去做多。包括当时2024年黄金交叉的时候，它有几次再踩在这个144通道，都是非常好的买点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以太坊日线的图表，以太坊昨天是又把这个低点给跌破，那或者短线有一个超短的支撑，我们可以去留意一下3350附近啊，当然有可能有点短啊，你不然就观察一下它有没有可能在这个区间盘整，也就是这个低点会不会是很重要的支撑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狗狗币日线的图表，狗狗币判断也不准啊，比特币一下跌，现在价格又来到就是这个箱体下方，那或者我们还是观察吧，就是当时的这个区间转折，你短线如果要做的话，也可以平仓一部分利润，留一部分去赌，就是它不要跌破大约是0.17左右的这个支撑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，对我们